他们算什么东西，也配跟我成为朋友？而且我也不是人类了，我就是一个只会吃人的怪物。凭什么他们可以保持着原本的模样，而我却变成了如今这副人不人鬼不鬼的东西？哥，你说这个世界上还有公平吗？我是人，但那只是曾经。我现在只是一个会动的骨头架子，一个在他们看来只配被杀掉后回收元晶的怪物。是他们先抛弃了我，所以我不会喜欢他们了，永远不会。而且就那种蝼蚁出现在我的面前，他们也只配跪在地上叫我一声大人。我知道了，他们会后悔的。对你来说，现在最重要的事情就是突破到 S 级，相信我。等你真的到了 S 级，现在的你认为很重要的事情就会变得不重要。哥，走吧，回去了。在那个老女人的地盘待久了，总觉得晦气。好家伙，还是你小子会玩啊，张衡。不，或许应该叫你古王。老东西，我跟你说了多少遍不要拖我后腿，要不是你拉着我，我刚才就把那头畜生给宰了。这么能吹，小母牛看了你都得掉头跑，那可是精英级的怪物。谁给你的勇气？梁某如吗？精英级怎么了？别人杀的，我凭什么杀不得？我真的很好奇，如此普通的您，怎能这般自信？哼，至少我看到怪物没怂。哼，我家小黄打不过，知道跑，您敢吗？你怎么能拿人跟狗比？简直胡搅蛮缠！怎么，你不敢比？好了好了，都少说两句。好啊，差点把你给忘了。本来我还有机会磨死他的，你倒好，一枪投下去，直接让怪物狂暴了。你是属猎狗的啊？见面就掏裆？不是，我怎么了我？攻击怪物找弱点不是常识吗？我哪知道那怪物这么能忍，都那样了，还能爆发额外战斗力啊！对对对，你说的对。都怪你们，是你和老安的错。别乱甩锅，是你俩的错。他们这是怎么了？一盘散沙，各执己见，自相残杀，不欢而散。哦，感觉没多大事儿的样子。你忙你的，我先下了。好歹让他们进来吵吧，可别把老人家淋坏了。没事儿，反正死不了，在这儿吵，绝过去了扎针也方便，实在不行还能复活。林默同志，你看看，现在能升5级杂货铺了吗？个十百千万10万100万300万，你们手里怎么还有这么多元晶？现在够升5级了吗？够了，连多的都有了。这已经是我们的战士能拿出来的所有元晶了，清空了所有储备，彻底榨干了流动资金。当初合作是对的。系统升级杂货店，营业额扣除中，200万已扣除，开始升级。为钱老的钱老，一盘推走。成功了吗？成了！现在的员工上限来到了100万了，还解锁了武器强化功能和高级基因药剂配方。那行，人数的事交给我，我这就回去安排。前来，我轮椅都丢去拉你一把。如果真有一款如此硬核的游戏，很难有人不上头吧？系统，
帮我推算一下，我是现在用营业额加点，通过月末考核的成功率高，还是先建符文塔再用剩下的加点，成功率高？推算开始，请稍后。推算完。方案一，不使用全部营业额建造符文塔，全部加点，通关成功率81.5%。方案二，优先消耗100万营业额建造符文塔，再使用剩余营业额加点，通关成功率93.5%。这还用选吗？系统，帮我建造符文塔。100万已扣除，符文塔建造中，请稍后。是新一批玩家来了，池正阳这效率绝了啊！我去，这就是废土纪元，这天这地这空气，绝子啊！100%真实虚拟世界，真不是吹牛的。快掐我一下，我感觉像做梦。兄弟，你感觉到了吗？感觉到了，我的脸都肿了。这游戏也太硬核了！现在的年轻人都玩得这么花，我去，这手感，这土腥味儿，跟现实世界的泥巴有什么区别？真的假的？嘿嘿，你试试不就知道啦！噗！哇，糊上去了！这么久还没被系统刷新掉，太真了！这游戏简直太真了！你大爷的，老子跟你拼了！拼了！来啊，互相伤害啊！哎，走位，走位！谁拿泥巴丢我啊？是你小子是吧？吃你爹一鸡巴！我靠！你们有毒吧？泥巴那么脏也玩？首先我没惹任何人，其次我跟你们这群畜生拼了！我真是服了，早就知道这个世界很颠，但没想到能这么颠。这帮家伙真的是来玩游戏的，确定不是从精神病院组团跑出来。游戏玩家莫方发起一则全服公告。我有一件工会正式招人，月薪3万，五险一金，大学生还给开实习证明，只收有内测名额的玩家。我没听错吧？月薪3万，还给交五险一金，现在找个班上都没这待遇吧？实习证明，我导员天天催我找实习。墨神，等我！我跟你们这些有钱人势不两立。墨神在哪儿？我要报名。不是哥们儿，玩真的啊？玩游戏发工资？墨神牛逼！我有内测资格，送我一个。我辞职信都写好了，现在去预约还来得及吗？3万块1个月，我能把安全区的地舔干净。兄弟们，安静一下，听我说。我知道大家在怀疑，觉得我一个主播养不起那么多人。在这里，我可以透露一个消息：3万只是底薪，还有额外提成。来，我有一件，只要你有实力，月薪100万不是梦。不过要进工会，必须有内测资格，还要签合同。有意的后台私聊我。符文塔已建造完成，消耗元晶和怪物素材即可进入。预计获得收益的30%需用于维持符文塔运转。怎么这么贵？30%维护？你怎么不早说？东西不一样，效果不一样，消耗自然也不一样。30%收益是指营业额还是元晶？只对您获得的元晶有影响，不影响营业额。唉，那我就放心了。这个莫方倒是提醒我了。系统，能构建工会功能吗？可以，但玩家离开安全区范围，你将无法提供任何安全庇护，这个也无所谓吗？意思就是出了那个圈，生死有命，富贵在天，只能靠他们自己。是的，完全没问题。
你太小瞧没苦硬吃这4个字了。难度、危险，在玩家字典里等于挑战和刺激。只要套上游戏2字，一切不合理都变得合理。我也不指望你能懂，让我想想，创建工会需要工会令牌，你帮我捏一个，不用卖太贵，就3000元晶好了。接下来帮我发通告吧。全服通告，工会系统正式开启，玩家可组建属于自己的势力，争霸废土。前3个成功创立工会，并成功在安全区外建造工会营地的工会，将获得特殊奖励，首领级怪物素材1份。符文塔已开放，玩家可消耗元晶与怪物素材进入，能够提升大量战力，请各位玩家努力探索。提示：进入符文塔，使用的怪物素材越稀有，战斗力提升越大。我没看错吧？工会系统争霸废土，这是开新篇章了！还等什么？干啊！我要建工会，我要当会长！为了首领级素材，冲！3万月薪，打工，打什么工？这辈子都不可能打工的。创建工会所需道具：工会令牌，售价3000元晶。什么？3000？一个元晶回收价1000块，3000元晶就是300万！我上早八，这么贵你怎么不去抢？莫方使用了工会令牌，我有一件工会正在积极筹备中。还是打工好啊！我最喜欢打工了。我好歹是 S 市有头有脸的人，什么时候受过这种鸟气？李叔，给我收购废土纪元的元晶，多少钱都行，立刻，马上！少爷，这点你和先生想到一起去了。早在1个星期前，我们就已经开始着手收购了。还得是老爹，有先见之明，都给我，我有急用。但我们没收到，因为根本没人脉。安全区那么多人，几乎都是新人，手里根本没元晶。那些真正有元晶的都在观望，没人愿意出售。那你还跟我废话这么多干什么？元晶，这鬼东西怎么比金子还难搞？老子可是郑一杰，现在连一个游戏道具都买不到。猛哥，元晶价格又涨了，咱们手里有不少，要不要也搞个工会玩玩？不，之前花5000买初级基因药剂已经是额外预算了，现在不能再乱花冤枉钱。别忘了我们是来干什么的，搞钱。可是猛哥，3000元晶也不是拿不出来，搞个工会，这笔投资绝对划算。工会是要建，但绝不是现在。我们跟那些有钱人比，底蕴太薄，咱们比别人先进来，这就是优势。要整就整一波大的。进入符文塔需要怪物素材，咱们就囤素材，大量收购精英级以上的。等下次内测或公测，高品质素材价格肯定暴涨。现在他们抢着弄工会，咱们先囤货。好，听猛哥的，我脑子笨，猛哥怎么说我怎么做。先在安全区找个显眼的地方，把收购摊支了起来，开干。是。先完成新手任务，开启远程回收。至于元晶，我就不信有钱买不到。哥们儿，要合作吗？你算老几，也配跟我合作？我可以给你提供元晶，海量的元晶。你到底是谁？现在可以认识一下了吗？先做个自我介绍。你好，我叫张衡。张衡？完全没听过。龙国有头有脸的人物没这号人。但是这包里至少有5000枚元晶，这可是有钱都买不到的东西啊！你要帮我，为什么？
或者说，我能给你什么？我就不能只是单纯的好心？再说了，你现在难道不需要这笔元晶？我是需要，但那又怎么了？废土纪元多了这么多人，他们现在是穷，但明天呢？后天呢？只要老子肯花钱，还怕买不到元晶？区区几千元晶，我正义街还没放在眼里。倒是我看走眼了，看来得重新寻找一个合适的目标了。5000元晶啊，有了就能跟磨坊的我有一剑争一争了。装什么清高啊？白捡的元晶我干嘛不拿？我真是个白痴。不对，我可是正义杰，什么时候需要别人可怜，我才不需要别人施舍。等我完成新手任务，开启远程回收，我就不信收不到元晶。区区野狗，给老子死来！荒狼精英等级未知，战斗力350，战斗等级1。这是新手区，这怪物是新手能打的，哪个狗策划设计的？我不要死，我要活下去啊！嚯，你这是在干什么 ？cosplay？ 这狼怎么逃了？怎么后悔了？元晶我可以收，但我也不白要你的。1个星期后，我10倍还给你。原来人在极度无语的时候是真的会笑一下。他哪来的自信说这种话？谁给他的勇气用这种态度对我的？我身上没有纸笔，你不跟着一起去店里写个保证书什么的，我信得过你，我就不进去了。现在还早，我还想在外面多刷会儿怪。随你。明明看那呆子背得挺轻松的，这玩意儿怎么会这么重？怎么有人能这么装？背着这么重一堆东西，非要装出风轻云淡，我也是醉了。呸！死装哥！还是进不去吗？好霸道的力量，连规则都无法侵入。看来这个所谓的安全区对我的克制是绝对的，除非我能重新获得人类的身份，否则根本无法进入。哦，哼，哥，你不是说你不来吗？哼，我才不是为了这些蝼蚁而来，我是来找你的。你真的只是找我？你怎么总是在帮这些蝼蚁？他们是死是活关我们什么事？你可别小看他们，特别是刚刚这个，值得我投资。而且他们成长速度快，又在这老妖婆的地盘上，早晚有一天他们会和老妖婆对上。敌人的敌人就是朋友，我不是在帮他们，是在帮我自己。就他们，我喘口气都能崩死一群，你竟然觉得他们会是老妖婆的对手？行了，这里又没有外人，何必跟我还这副模样？我才没有！这群蝼蚁和老巫婆一样讨厌，我早晚会踏平这个地方，把这些碍眼的蝼蚁全部碾碎。这家伙全身骨头加一起都没有他的嘴硬。放宽心，不会有事儿的。嘿，兄弟，组队吗？一起刷怪去。走开，我不喜欢你。哇，哥们儿，你这身行头可以啊！你们到底想干什么？兄弟，别误会，
我就是觉得你这身打扮也太酷了，还会冒蓝火，太拉风了。这是道具吗？任务奖励还是 BOSS 掉的？就算你夸我，我也不喜欢你的，滚！都给我滚！兄弟，对不住了，我弟只是有点怕生，不太习惯和人交流。怪不得捂这么紧，理解理解。我们先去升级喽，再见。感觉怎么样？哼，我不喜欢他们，永远不会。唉，累死我了。你刚刚说的是人话，请问你做什么了？从头到尾负责签约和引导的是我好吗？行行行，你也辛苦了。这还差不多。哎，不对，你凭什么要加个野字？哎呀，不要在意这些细节。这塔完全没人用啊！他们应该是真的没有元晶了。看得出来，为了从4级堆到5级，池老他们把裤兜里最后一块元晶都榨干了，现在穷得叮当响。你有没有发觉，今天外面好像格外热闹？一下子来了这么多人，人类气息浓郁了，引来怪物关注，不也正常吗？不，我总觉得有哪里不对劲。这些怪物看似混乱，但隐约遵循着某种秩序。弱小的被挤在外围，更凶悍的占据靠近安全区的位置。这不像是被气息吸引的无序聚集，更像一场有预谋的包围。正常？你管这叫正常？应该正常吧。你再看，怎么回事？月末考核提前了？绝无可能，规则就是规则，任何人都没办法更改。只要月末考核不提前，安全区就是绝对安全的。哎，等等，这么多怪物聚集，又是一大笔元晶入账。谁说这些怪物吵的？这些怪物可太棒了！爆炸飞蝗，无从级，战斗力45。这是怪物工程？才来第1天就遇到这种大场面，值了，太值了！值你个头啊！傻，还愣着干什么？杀怪啊！这些怪物突破不进来，而我们的攻击可以穿过光幕打到他们，这就是在捡钱啊！这哪里是怪物工程啊，分明是策划看咱们穷，特意安排的福利活动啊！捡钱了，兄弟们冲啊！谁都别跟我抢！那头瘸腿的腐化炉是我打残的，请那个让一让，近战的别挡着我们远程输出。滚开！这是老子先看上的，放屁！明明是我先来的。勇者机制，让我来！救命啊！哈哈哈！白痴，抢个位置都不会，没了活该。那个位置是我的了。哇！
队长，你终于上线了。任务完成了，我自然就上线了。周健呢？他又去哪儿了？那小子一早说要警示，要求单独行动，我们一天都没见到他的人。又是那个笨蛋！来到废土纪元后，这小子越来越放飞自我了。队长，到底是什么任务啊？神神秘秘的，连我们都得瞒着，不该问的别问。好吧，不问不问。别看了，上棍！你们快看那边，那个家伙是谁啊？这是什么鬼？念力！这家伙如此勇猛，到底是谁的部将？不够，我成长的速度还远远不够。老秦，你有没有觉得队长今天有点不对劲儿？我感觉队长像换了个人，杀气好重。以前队长虽然猛，但都是布置战术带我们一起冲，现在他好像恨不得把这些怪物全都撕碎。不知道，队长这种近乎失控的转变，绝对和那个秘密任务有关。队长，别太拼命，这不是你一个人的事，我们都有在努力。不，还不够！我还不够努力！掠选者提亚，领主级，战斗力92443，战斗等级 A。别做多余的事的。编织者新秘，领主级，战斗力88343，战斗等级 A。女皇的意志需要被精准执行，任何个体思维产生的噪音，都是对女皇的亵渎。知道了，知道了。这家伙跟有病似的，一碰到女皇的任务就严肃的不得了。前面的动静可真够大的，混乱是最好的掩护。舍弃一些低端生命，为我们创造完美的渗透条件，他们死得其所。分析的怎么样了？还没。这东西的能量结构比我想象中还要复杂，而且好像还带着某种权柄的味道。太奇妙了，这种能量循环方式简直是一个完美的闭环，自我修复、自我供给，甚至还能从外界吸收游离能量补充。创造出这个东西的人简直是个天才。如果能够完整复刻下来，或许我将拥有绝对的防御，一个连女皇大人都无法击穿的龟壳。到那时，再也不用担心被别人当成可以随意放弃的牺牲品。你的渴望是多余的情绪，我不知道你在想什么，但现在的你要做的是分析数据，而不是产生其他不该有的心思。哼，我当然是为了更好的执行女皇大人的意志，但如果能掌握这种力量，我就能悄无声息地穿过任何能量屏障。任何防御在我面前都形同虚设，我做的一切都是为了女皇大人。你最好是……你抽风了？有目标在攻击安全区光幕。看见了，这不到处都是吗？不是他们，是在我们背后的区域。那家伙试图痛惜安全区光幕的规则，你要去看看吗？
不去。你就不好奇是谁？对方前面搞那么大动静，背后偷偷摸摸，摆明了是高级货。我现在过去，要么被羞辱，要么忍不住跟他拼命，两种结果都没好处。再说了，反正他们进不来，就让他们弄呗，浪费的又不是我的时间。好有道理，我竟然无法反驳。必须的。不过我可不会当什么都没发生。一个连规则都不懂的蠢货，也敢在我面前班门弄斧。小妹妹，既然你想玩，就让本大爷来陪你好好玩玩。你哪儿学来的这些虎狼之词？谁这么没素质？不知道会带坏孩子吗？怎么回事？分析的结果如何了？有没有受到影响？谁在那里？典狱长盘古，领主级，战斗力84364，战斗等级 A。是你，盘古。这帮兔崽子没一个省心的。进来，陈老，周健来了，说有紧急要务，必须见你。周健，让他进来。报告，你小子平时躲我都来不及，今天太阳打西边出来了，说吧，什么事儿？池老，我要向您确认一件事，在废土纪元公开发放2000个内测名额之前，第一批名额里有没有一个叫张衡的人？第一批发放的名额是最高机密，这不是你该关心的事，做好你自己的任务。池老，我不是好奇，我在游戏里遇到了一个人，一开始我以为他是战友，但现在我怀疑他是怪物伪装的。怪物伪装成人，证据呢？没有确切的证据，但我今天又去见了他，他的表现太完美了，言谈举止、生活习惯、抱怨食物、吐槽环境，毫无破绽，性格就是那种随处可见的普通年轻人，有点贪财，有点小聪明，本质不坏。我们聊了很多，社会上的事他全都能对答如流。但是，我离开大约半小时后，又折返回去了。你看到什么了？我们见面那片小树林被彻底毁了，地上全是深不见底的裂痕，外圈的树像是被什么巨力锤断，碎木溅满天飞，最后蓝色的火焰毁掉了树林。那种破坏方式我从来没见过，不属于任何已知能力。你怀疑谁？要么是张衡干的，要么是有什么强悍的怪物来过，但能造成那种景象的，绝不可能是人类。我个人倾向于就是张衡。你做得很好。的确有这么一个人，是你多想了。抱歉，池老，可能是我太紧张了。回去好好休息。是。池老，我想看一眼那个人的照片，我必须亲眼确认。如果我错了，愿意接受一切惩罚。过来，但你只能看这一份资料。不是他，不是这个人，我认识的张衡不长这样。周健，名单里只有这一个张衡，没有第二个。我的猜测没错，他不是人，这个人是假的，他是怪物，他是古王。池老张衡，不，古王，他曾经跟我提起过一个地方，他说他在临水镇东郊的一个物流园上班，工作是数据录入，是个文员。你做得很好，信息这么详细，足够了。接特级情报部门，授权马龙渊，查一个叫张衡的人，临水镇东郊物流园，数据录入，要他的全部资料，越快越好。就是他，我见到的人就是他。
张衡，19岁，临水镇人，高中文凭，父亲早亡，性格孤僻，几乎没有社交，一个与社会脱节的边缘人。而且我确认过，他不在废土纪元的进入名单里，不在名单里，却在游戏里。唯一的解释只有他不是人，或者说现在的他不再是人。现在或许能给我们答案的只有一个人。谁？上线，进入废土纪元。是。林默同志，周杰在现实中遇到了一个自称张衡的人，我们查证了，那是怪物伪装的，真名叫古王。所以我想问你，你知道古王吗？看来杂货店的出现，恐怕早就被怪物盯上了。他们或许是忌惮安全区的规则，才迟迟没有动手，只是一直在背后搞小动作。我经历过那场末世，但我知道的不多。第一波怪物浪潮就杀蛇99的人，第二波、第三波接踵而至。我们只是为了活下去就拼尽了一切。古王从来没听过，但你们知道沙渊领主浅沙吗？啊？我们知道，虽然没有亲眼见到，但是也从很多视频拍摄的画面中见过了。体型大如一座小城的怪物，一口吞掉半个街区。像那样的怪物，在那个时候有无数个。是啊，当生存都成为问题时，谁还会去当一个怪物研究专家？林默兄弟，你说怪物会有好的吗？盘古，无尽古域到底想干什么？别忘了，这里是知命女皇的狩猎场。你们无尽古域的人2次3番出现在此地，是在公然挑衅女皇大人的威严吗？还用问吗？我当然是来捣乱的。居然只有你一个人来，没有亡灵军团，也没有埋伏。既然这样，你就永远留下来。仅此而已吗？无尽古域的看门犬，不好好待在你的无尽古域，整天乱跑，那就别怪我灭了你这恶犬。没带帮手还敢出现在我面前，盘古，这将是你最愚蠢的决定。没死就来帮忙，一起击杀潘谷。偷袭失败了，新密从一开始就在提防我。逆行，诛猫幻影。4个气息一样，分不清真假。无尽古域的看门犬，你的愚蠢让你踏入了不该踏入的领域。今天，此地就是你的埋骨之所，女皇的意志不可磨灭。死亡权柄，死亡之力！权柄，
是 S 级才有的规则之力，这混蛋已经摸到那道门槛了。这架打不了，撤！必须把这消息告诉女皇。明白。现在想跑，晚了。不能碰，绝对不能碰！诸界献祭！该死，这就是死亡权柄的威力吗？逆行，万花境界！哼，雕虫小技！快了，快了！只要逃出去，把消息带给女王，一切都值了。这破地方，老娘再也不来了。我什么时候说过我是一个人来的？怎么回事？我动不了了！这又是什么鬼？古王！搞定！一只区区 A 级的小猫咪也敢在本大爷爷面前放肆，我在规则之内给了他一个小小的教训，看他以后还敢不敢窥探。你可真是个小天才。嗯哼。系统，怪物会有好的吗？怪物有好坏之分吗？这个问题很有意思，但我不知道怎么回答你。不过我问你，你是好人吗？你会同情被你一脚踩死的蚂蚁吗？我懂了，现实世界不打草惊蛇，对张衡实行严密监控。周健，古王把你当朋友，你的身份可能还没暴露，继续伪装，别露出破绽，弄清楚他到底是敌是友，最终目的是什么。是。老板，子弹，子弹！怪物太多了，我需要火力支援。你个王八蛋，在安全区对我开枪！任何人现在都不能靠近。你大爷的！老子只是想买点子弹。大神，原来你们是一起的，你们聊，我先撤了。等等，大神还有什么吩咐？你需要什么子弹？步枪的。还记得进队前的宣誓吗？记得。第16条是什么？永远不能把枪口对准无辜的群众。下线之后，自己去围着草场跑50圈。是。队长，50圈过分了吧？那家伙又没受伤，而且秦风的出发点没错啊，万一真让他进去听到什么不该听的。枪口不能对准同胞，这是宣誓，你忘了吗？我没忘，但队长，特殊情况特殊对待。正因为是特殊情况，所以才只罚了50圈。可是谁若再劝，陪他一起跑。队长，我只有一个问题，当时若换作是你，你会怎么做？雷月，50圈。是，我不管你们怎么做，做不到就是你们无能。别跟我讲道理，有本事去跟怪物讲。林默同志，我派人去了你给的地址。怎么样？但我们没有找到你或者你的家人。怎么可能？怎么会没有？是不是地址错了，或者时间弄错了？现在是末世前5年，绝不可能！那个地址我住了20多年。系统，这到底怎么回事？我去哪儿了？以前的我去哪儿了？你不是一直在这儿吗？我说的是以前的我，55年前的我。就是以前的你。我没有心思跟你开玩笑，你到底什么意思？要是没有以前的我，那现在的我算什么？一个时空不可能存在2个相同的你，这是规则，谁都无法更改。当你被选中与我绑定的那一刻起，你在原本时空的一切痕迹就都被封存了。封存？什么意思啊？
字面意思。除非你能改变结局，回到过去，否则那个时空将不复存在你的痕迹。我说完了。所以，从一开始，我就没有任何退路，是吗？林默同志，关心则乱。既然有回去的可能，就别自己先乱了阵脚。等我们改变了结局，堂堂正正的回去。我还能回到过去吗？理论上可以，而且也不难，掌控时间权柄就可以了。时间权柄？那是什么东西？怎么才能得到？任何人都可以，但前提是对方肯愿意帮你。那你会吗？我会。一个时空不能存在两个相同的你。如果给张衡一个名额，让他进入废土纪元，他能不能顶替古王？根据规则，会发生什么？是活着的那个张衡被封存，还是那个已经成为不死君王的古王会被活着的本人顶替？如果真是这样，那我们将得到一个什么样的助力？一个掌控着亡灵天灾、实力深不可测的顶级战力，一个是自己人的古王。不，暂时还不行。在给他名额之前，必须让他坚定地站在我们这边。怪物大军退了，快去捡漏啊！冲啊！元晶就在前面。捡元晶啊，晚了就没了。别急着，元晶多，快来！先看到的。我靠，这有一窝！出售元晶，比例1比3500，只有46枚，只有46枚。1比3499，我52枚打包。拼了！1比3498，34枚，要的速度。比例1比3499，我全出！卖！价格再低也卖，快收了我的！现在是我的主场时间，我郑义杰，战神公会会长，所有比例低于3500的元晶，直接跟我交易，有多少我收多少。3500收购元晶，但凡是我有一件的成员，收购价格上涨5%。墨神那边收价更高。莫方，你故意的是吧？买卖自由。你大爷的！官方不是吸血虫，是你们的后盾，不需要牺牲你们的利益成就我们。安老他们也认同。是。废土赚钱，废土花，谁都别想带回家。而且，第二波资源传送也开始了。那些家伙已经坐不住了，3番5次打听万能药剂，哼，一群不见兔子不撒令的主。这一次，适当卖给他们一部分，但我真正想做的是举世界之力，供养龙国。姓聂和蒂亚竟然死了，他们不过是去探查那个安全区。以他们两个的本事，为什么会死？死了就是死了。莫娜，你在质问谁？质问？我只是觉得可笑。两个领主级折损在一个巴掌大的地方，你不觉得是个笑话吗？以他们两个的本事，为什么会死？我只关心结果，过程那是弱者才需要纠结的东西。你那两个愚蠢的垃圾，这点小事都办不好。如果一开始就让我去，这种事绝不会发生。
致命女皇陛下。典狱长盘古，死亡权柄，死亡之力。区一个看门狗，他凭什么能够获得死亡权柄？在无尽古境里，比盘古强的明明有的是，凭什么是他？这个蠢货也是一样，明明很普通，甚至蠢笨的要死，偏偏就是能得到女皇的宠爱。论对女皇的忠诚，我绝不比他少。可女皇就是看不见，偏偏只喜欢这么个蠢货。让我去杀了他！古王。这是挑衅，在我们的地盘上杀我们的人，赤裸裸的挑衅。女皇大人，让我带人去无尽古域，鲜血只能用更多的鲜血来偿还。蠢货！就算你不怕盘古，那古王呢？别忘了，古王也在那里。就算是死，我也要咬碎他的骨头！咬碎他！庞然，安静。女皇大人绝不是这个意思。古王不是傻子，他敢这么做，一定有他的图谋。他不惜抛出盘古这张底牌，也要护着那安雄区，一个准 S 级，任何王者都无法忽视的巨大威胁。古王的目的就是让我们所有人的注意力都集中在盘古身上，所以平古不是重点，古王也不是。重点是那群被古王庇护的蝼蚁，能让古王不惜暴露准 S 级倒牌，也要拼命保护的蝼蚁，那里的秘密绝对比盘古更重要。女皇大人，让莫娜去吧，莫娜知道该怎么做了。可既然古王这么在乎那群蝼蚁，那我就帮他一把。我会将那群蝼蚁引渡到无尽古域。这是象征蛋代权柄的结晶，如果能完整拥有，再得女皇亲自赐福，就能刻下完整的蛋代印记，突破 S 级。莫娜绝不会让女皇大人失望。莫娜为什么要抢庞然的功劳？明明让我去直接灭了他们，更简单。暂时还没到你出手的时候，我的大家伙。而且这是女皇大人的命令，难道你想违背女皇大人吗？
你给我过来！池正阳，你没事扒拉我干嘛？吓我一跳！都快凌晨了，你以为你还是小年轻，还通宵？你以为你是谁？我老伴儿都没这么管过我。现在是什么时候？国家危难在即，我应当身先士卒。这些年轻人都这么努力，我必须要比他们更努力，成为他们的榜样。这是你的台词吗？你张嘴就来。少来这套，你就是纯粹瘾大。现在下线，我有事商量。别啊，你去坑别人吧。别人？你能有什么事儿？你这样的老头，最重要的事儿就是回去躺着睡觉。我哪儿老了？我到底哪儿老了？你今天给我说清楚！你都没看见，刚才在城外，我一个人宰了多少怪物？那些毛头小子没一个比我杀得快的。你还说你不是瘾大？我觉得吧，反正我们都打算集中资源，不惜代价培养几个顶尖战力出来。那些人中，为什么不能有一个我？啊？反正我的意见你们也从来不听，商量不商量都一样，找他们去吧。池老，要不要我帮您把他带回来？不用，让他玩吧。钱老戎马一生，脾气火爆，不擅长勾心斗角。现在他能在这里找到发光点，是好事。况且他这么大个人了，真困了自己知道回去睡。又低价收了一波元晶，爽！说句中肯的，这游戏早晚要黄，资源价格炒得太离谱了，官方还亲自下场回收，完全不符合商业逻辑。严重怀疑是短期营销策略，等热度炒起来停止回收，哭都没地方哭。典型的庞氏骗局，千万别上当！都别吵了，快去看热搜！我去，热搜第一，爆了！游戏黄不了，永远黄不了！10000只，我没看错吧？后面是不是多打了个0？是真的，我查了官媒正式公告，真的是10000只。公告说依旧是免费发放，为什么我总觉得在做梦？要不官方还是收点钱吧，不然我都不踏实。楼上的别犯贱，免费还不好，国家给的福利安心收着，这说明咱们的祖国强大，人民好了，国家才会更好。老婆，有救了，你的癌症能治好了。傻瓜。老秦，你跑慢点，咱们要跑整整50圈20公里，现在还不够一半。我怎么觉得队长这次回来跟变了个人似的，要求也太严格了。还有你也很奇怪，我替你生气，你倒一点反应都没有。队长还说我不管你们怎么做，做不到就是你们无能。我看他就是想找借口折腾我们。你怎么了？喂，老秦，你也太没良心了吧！我好歹是为了帮你才跟着受罚的，你就一句话都不跟我说。你刚刚在跟我说话？你别告诉我，我说了那么多话，你一个字都没听进去。抱歉，
我走神了。你们一个个的，队长不对劲，你不对劲，老周也不对劲，我感觉你们都有事情瞒着我。我只是在复盘，现在没事了，你说吧。还有什么好说的？我已经无话可说了。哦，你过分了啊！不是你说的无话可说吗？你真的不生气？生什么气？队长罚你跑圈啊！我为什么要生气？队长没错，我也觉得我做事欠考虑了。总想着那只是在游戏里，行为就随性了一些。但错了就是错了。有些习惯，在安逸环境里养成了，就很难改回来。这样很不好。那我岂不是白帮你出头了？那不然呢？你都是兄弟，感激的话都在心里。哼。对了，你看了网上的信息吗？池老他们怎么想的？回收价格定那么高，不摆明了告诉大家这东西很重要吗？我就想不通了，既然要隐瞒真相，为什么不干脆瞒得好一点，搞出这么多漏洞，不是等着别人来扒吗？有没有一种可能，池老他们就是故意的呢？故意的？你这话什么意思？你是说这一切都是官方故意放出来的？这怎么可能？他们图什么呀？而且既然要放消息出来，那还我们隐瞒什么？你很闲吗？罚跑的时候还有心思聊天，要不要再多跑20圈，好让你慢慢聊。报告，不行！队长来了都不告诉我一声。今天睡这么早，12点都不到，你睡得着？我想早点睡觉，不可以啊。你不是想变什么就能变什么吗？为什么非当一只小小的麻雀？小怎么了？至少它能拥有整片天空。哟，向往自由的系统。如果能够拥有自由，谁又会甘愿成为别人的附庸？系统使用终极基因药剂的代价是什么？初级药剂的代价是极致痛苦，终极药是更狠，谁扛得住？放心，终极基因药剂的恐惧不是肉体上的，是心理层面的。心理层面，精神攻击。终极基因药剂一共3大类，开启不同强化路径：异化路径、元素路径、精神路径、异化路径。配合怪物鲜血使用，成功后可获得怪物的一部分力量，成功率较大。兽化，简单粗暴。元素路径除了药剂，还需要自身对元素有亲和度，否则吃再多也没用。法食路线，拼天赋。精神路径，开启精神力。同样看天赋，平庸之人用再多药剂也无法开启。精神力，控制物体的那种。没错。御剑飞行，男人的浪漫啊！那心理层面的恐惧是什么？因为使用终极基因药剂会改变外貌，尤其是异化路径，改变最大。融合怪物鲜血后，外貌会有极大不确定性。根据数据统计，你们人类患有严重的外貌焦虑。你认真的？所以恐怕很多人不会愿意，甚至无法接受这种改变。你再说一遍。你的意思是，用终极基因药剂能大幅度提升实力，还没有初级那种要命的痛苦。唯一的副作用就是免费换个造型。没痛苦的免费换皮肤，还能提升实力，
有这么好的事儿？好事儿？你管这叫好事儿？换皮肤是什么鬼？不然呢？既能提升实力，又能免费换个更炫酷的外形，这不是天大的好事儿是什么？至于心理压力，不存在的，只要能变强，就算当场性转都有人抢着干，这还用说？而且恶魔翅膀龙尾不比原来酷多了。根据我的数据库，人类99%都有容貌焦虑，外貌改变会引发巨大的心理恐惧和自我认知障碍。你确定他们不会抵触？系统啊，你很聪明，但有的时候太聪明了。试着站在人类的角度想想。站在人类的角度？对，你现在就是一个玩游戏的人类，你控制的角色长得一般，皮肤粗糙，扔人堆里找不着。现在有一个机会能改变模样，还没有副作用，你愿不愿意？可能会吧。那不就得了？这哪里是副作用，这分明是版本最大福利。玩家们知道了都得有多疯啊！对了，高级基因药剂的效果又是什么？初级打基础，中级选择路径，高级强化效果。强化效果可以重复使用。是的，每多成功一次，都大幅度提升战斗力。果然如此，那不就是可以无限变强？这是错误的。高级基因药剂每一次使用，成功几率都会骤降。就拿异化路径举例，实力强弱跟使用高级基因药剂的次数、配合的怪物血液有直接关系，而且每次使用，成功几率都会骤降。合理，越强越难提升。那么越高级、越稀有的怪物血液，提升的战力是不是越高？对，但不全对。高级基因药剂会带来剧痛，但通常能忍受，但这个忍受度也有上限数值。比如第一次用高级基因药剂，配合的怪物鲜血不要超过精英级，数量不超过200毫升，否则会爆体而亡。终极基因药剂呢？也有这个限制？没有，终极配合的怪物鲜血一般要做大量稀释。稀释？那就是一份高级血液可以拆成很多份用，门槛降低了。好消息。需要的话，我可以给你专门做一份说明书。这个可以有，不过说明书不是给我看的，给玩家或者池老他们研究。我现在要做的是稳定变强，安全度过月末考核。成功了！我成功了！我获得了火焰符文的力量！我操！666，太帅了！不酸了！兄弟，牛啊！传授经验呗，用的什么素材？什么姿势？五星朝天还是双脚倒立？对啊，我拿了一条精英级怪物的手臂都失败了。一枚元晶。你在逗我？靠！问个经验还要钱，你也太黑了！这叫知识付费，我拿运气换来的宝贵经验，凭什么让你们白嫖？有本事自己进去试啊！我没看错吧？那是五老之一的钱老。废话，电视上天天见，怎么会认错？钱老是谁啊？很有名吗？哥们儿，你该不会是迪特吧？连钱老都不认识？不认识又怎么了？那可是五老之一，和池天阳一个等级的。我去，那就很牛了。今天我还看到钱老和安老他们组队刷荒狼呢，被追着嗷嗷叫。那有见到池老吗？我是他粉丝，想要签名。池老怎么可能玩游戏？万能药剂的事都忙不过来了。不好说，我好像在杂货店见过池老。啊，隔着玻璃看到的。现在连钱老都在，我觉得可能真是池老。钱老，你也是体验废土纪元的吗？请问下一批内测名额什么时候开放？钱老，请问下一批内测名额什么时候开放？啊，你怎么知道我成功获得了岩石符文？
延时符文，钱老真的成功了！我去，我问的不是这个啊。钱老，能帮我问池老要个签名吗？我是他的粉丝。你是我的粉丝，想要我的签名？不，我是说池……满足你。钱老，我有个朋友也想玩废土纪元，能给我个内测名额吗？你想要个男朋友？我？啊，不是，可你是男生啊，请不要开老年人玩笑。救命！谐音梗扣钱！这位兄弟当场社死啊！钱老太逗了，这是什么一本正经的跨步聊天啊！老钱，你这是怎么了？没睡好？不像你啊，昨天晚上交作业了？没什么，就是最近失眠。他哪是没睡好，他是一夜没睡。他一夜没睡，你怎么知道的？是你自己说，还是我帮你说？我就是一夜没睡，怎么了？国家危在旦夕，我作为先驱者，岂能安心睡眠？得，想玩就说想玩，瘾大就说瘾大，哪来这么多冠冕堂皇的理由？胡说！我这是在深入调研，比敌人更了解敌人。我有什么错？你根本不懂我的良苦用心。行，你就犟吧，我看你是身体硬还是嘴硬。报告，星火小队全员集合完毕，请指示。今天叫你们来，是因为一件很严肃的事情，甚至可能会危及生命。前因，陈峰，你来说。事情要从我执行的秘密任务开始说起。就在前天晚上 ，H 市小田村有怪物出现。什么？怪物出现？现实世界？不是，难道你们早就知道了？连你也知道，就瞒着我一个人？兄弟，真不是我说你，拜托你多长点心眼儿吧。队长，咱们10个人从入伍被挑出来，一起训练出任务，快10年了，我们可比你自己还了解你。你昨天一整天心神不宁，走路出神，吃饭发呆，擦枪差点把通条捅手上。有点意外，但不多。就是一点没把我们当兄弟，这么大的事儿还想自己扛。队长，你这就不厚道了，严肃点，看看这是什么场合。看来你的队员比你想象中更信任你。好了，今天叫你们来是有正事。这是初级基因药剂啊！连瓶子纹路都和游戏里一样。真的是他！好啊，你们连我也瞒着。明明是你自己非要待在游戏里，叫都叫不回来。现在的世界比我们想象中更危险，我们需要超自然力量。光是昨天24小时内，全世界有记录的类似事件不少于5起。仅仅昨天一天，5起，还只是被记录在案的。那些发生在偏远地区的呢？那些怪物实力不算太强，几乎只是仆从级。各国都有意封锁消息，没造成大规模恐慌。有些地方还以为是发现了具有划时代研究价值的新物种。怪物的超级愈合让他们看到了商机，正在秘密组织抓捕，高价收购尸体。世界已经开始被怪物渗透，大多数人一无所知，甚至为发现新物种而沾旗自喜，何其可悲，何其可笑！毕竟不是每个国家都有一个林默同志帮他们提前开启上帝视野，但这件事也给我们提了个醒，我们的世界岌岌可危，我们需要足以应对这一切的力量。对我来说，你们的性命高于一切，但现在情况危急，我们需要这股超凡的力量。危险你们在游戏里体验过，是否使用，全凭你们自己，选择权在你们手上。我愿意，我也愿意，我愿意。好孩子，辛苦你们了。
好样的！保重，好孩子要活着，孩子们一定要活下来。是。初级基因药剂只能靠你们自己，别的帮助暂时没办法给，但生命药剂管够，有这些就够了。正好上次没过瘾，没想到还有再来一次的机会，太棒了！哈哈哈。一定要活下来啊！想不到，我一个刚毕业的新人，竟然有幸成为记录员，有生之年参与到一场足以载入史册的谈判。这位是龙国谈判团王牌尤良策，传说中谈判必赢的男人。尤部长，等下谈判还请您多多指教。你就是新来的小王吧？小王加个吧，怎么听怎么奇怪啊！尤前辈，您叫我小天就行。算了，您高兴就行。这说的我也太卑微了。无论什么时候，做人要有骨气。如果你自己都不尊重自己，又怎么可能得到别人的尊重？考验，这是部长对我的考验。尤部长，我是新来的小王，请多指教。呵呵，指教？刚才不是已经指教完了吗？刚才要有骨气，要有自己的态度。尤部长，您的意思是，谈判桌上我必须挺起胸膛，拿出气势，因为我代表的不仅仅是我自己，更是背后的龙国。你说是，那就是吧。你说是，那就是吧。意思是只对了一部分，还不够深入。度，是度的把握。部长，我明白了，过刚易折，凡事要有一个度，气势要足，但不能咄咄逼人；态度要刚硬，但不能毫无转圜余地。我们要展现的是大国风范，不是蛮横无理。我终于知道你为什么小小年纪就能干上这一行了，真的，我不开玩笑。这话什么意思？嘲讽？还是我想太多了？尤部长，您这话什么意思？请您明说。这次真是你太紧张了，我很看好你。龙国这片森林正是有你们这些好苗子才越来越茂盛。干我们这行最重要的不是口才，不是学识，是这个。少问到不问，多听，多看，多感受。哦，尤先生，真巧。史密斯，好久不见。贵国这次阵仗可真大，只是这么重要的谈判，就只派您和一个孩子过来。看来龙国对这次的合作似乎并没有我们想象中那么重视啊。没搞清楚现在情况的是你吧？别忘了，现在是你有求于我们。我劝你还是客气一点为好。又或者说，贵国的万能药剂已经也快出现了，这次只是来看个热闹。就是这个直球爽。好吧，好吧，我只是希望你的这位后生等下不要被谈判的阵仗吓哭鼻子。部长，记住他刚才的样子，记住他的每一句话，每一个动作。在谈判桌上，愤怒是最无用的情绪。对方现在越是嚣张，就越是想要隐瞒什么。他想激怒我们，让我们先亮出底牌，或者自乱阵脚。你如果真的生气了，就正中了他的下怀。准备好了吗？不必紧张，这一次是这些人有求于我们。你只需要记住，从这扇门进去，你就不再是王田。
你既是龙国的刀，又是龙国的盾，我们的身后有万万同胞给你撑腰。我们今天只是来敲定大致基础细节，没多少人，也没多少事，更重要的事儿也轮不到咱们俩。这里就是战场，没有硝烟，却比任何战场都更让人窒息。我还以为龙国会派什么样的人物来，没想到只是一个胖子和一个孩子。我觉得这位女士说的对。一开始我也觉得这个安排不太合理，毕竟是万能药剂第一次走向全世界，这么大的场合，只派我这么一个无名小卒带个后辈来，确实是草率了。这个胖子要动手了。只是，当我发现你也坐在这儿的时候，瞬间就觉得合理了。部长的意思是，不是我们不行，而是因为对手是你这种水平的，所以安排就合理了。所以，我们可以开始了吗？还是说，这位女士觉得这个安排依然不合理？又或者说，你不想继续了，想离开？不过，请你快点考虑。你耽搁我一个人没关系，这里这么多人呢，平均1分钟加起来就是个把小时了，你说是不是？离开？我怎么可能离开？这可是万能药剂，我要是敢甩手走人，会被国民的唾沫淹死。早就听说龙国有一张巧嘴，原来说的就是您啊！今日一见，果然厉害。不是嘴巧，是自信，是我的身后站着的无数国人给我的自信。不过，我自信的来源，你恐怕是永远都无法理解的。杀人诛心，不是我厉害，是我们国家厉害。你为什么不自信？因为你的人民给不了你底气。你看来这位女士又不打算走了，那我们现在可以开始了吗？还是说，你的本意就是为了破坏这次洽商？这个老狐狸，只怕是一开始就看透了我们的打算。女士，可以开始了吗？首先，感谢各位能坐在这里，共同商讨关于万能药剂的分配问题。看来这个胖子知道见好就收。经过我们的慎重讨论和艰难抉择，这次我们能够拿出的万能药剂数量是100支。什么？才100支？这玩笑一点也不好笑。我们这么多人，100支怎么分？平均1人都不够带2支回去。这和我们听到的消息完全不一样。你们昨天晚上不是才发公告说拥有至少1万支吗？兜里有就一定要全部给出来吗？你有好东西，不先紧着自己人用，而是拿出来分给外人。这位先生，你既然这么大方，那你现在把你的钱也分给我一点，行不？我没意见。龙国有自己的考量，很正常。我现在只有一个问题：万能药剂怎么交易？用钱，
黄金？还是钱？黄金？不，这一次我们想要点实在的物资。一支万能药剂，换取价值1个亿的物资，各种类型都可以。疯了！一支药剂换1个亿，怎么不去抢？我没意见。一支药剂价值1亿的物资，我们接受这个条件。史密斯，明明之前说好同仇敌忾的呢。在绝对的利益面前，哪有什么友方？所谓的朋友，就是留着关键时候捅刀子的。现在，我只有一个问题：怎么做才能最快拿到药剂？争吵无用啊，药剂数量有限，要是被史密斯抢先，连汤都喝不着了。这年轻人确实不错，以后好好跟你尤部长学。只不过年轻人嘛，不要太计较一时的得失，只有多经历苦难，才能快速成长。苦难就是苦难，它不值得追求，也不会必然带来成功。磨练意志，只是因为苦难本身无法躲开，而不是因为它是什么好东西。史密斯先生，合作愉快，希望下次还有机会见面。哼，又是一个难缠的龙国人。第一次经历这种场合，感觉怎么样？前辈，我能说实话吗？当然。和我想象的很不一样，感觉有些吃亏。哈哈哈哈哈哈！那你想象中的样子是什么样的？高大、庄严、肃穆、安静。决策者们为了每一个条款据理力争，每一次发言都掷地有声。可是这些一样都没有。我倒是觉得你会很快适应的。年轻人，你很不错，我看好你。前辈，我刚才的话是不是太过分了？相反，我觉得你已经开始掌控精髓了。精髓？就是别把他们太当人。不当人？有些人就是不能太给他们脸，你稍微给点好脸色，他们立刻蹬鼻子上脸。对付他们，要么不理，要么一次性把他们打服打怕，让他们从心底敬畏你，而不是把你当成可以讨价还价的烂好人。会议笔记给我看看，帮你复盘一下细节。哦，好。就是不能太给他们脸。你这写的是什么东西？药方吗？前辈，这是我自创的速记文字。你自己发明的？嗯，万一笔记本丢了，捡到的人看不懂，保密很重要。还得是年轻的脑子好使啊。这个是什么意思？你自己真能看懂吗？当然。老池，咱们用这些手段去对付一个孩子，这样好吗？那孩子本分，父亲救人牺牲，母亲也从没麻烦过我们，干嘛非要打破他们的平静？温和点不行？没朋友，没社交，那是他想要的生活。真想要，怎会活得像个行尸走肉？他母亲确实辛苦，但我并不觉得她是一个合格的母亲。他宁愿没苦硬吃，把孩子养得怯懦孤僻，也不肯为他争取一下。你怎么知道他没有争取过？你怎么确定看到的资料没被修改过？当年那小家伙的父亲出事后，他一个女人带着孩子四处碰病，求告无门。他不是不想争取，他是被现实打怕了。
委屈？人活着谁不受委屈？就算是现在的你我，也要受委屈。他凭什么能成为例外？辛苦和懦弱是两回事，不是你辛苦过，你就是对的。结果就是，因为他的顾虑和忧虑，英雄的儿子变成了一个连与人正常交流都费劲的废物。一个本该拥有无限可能的年轻人，被他亲手锁在了一个名为保护的笼子里，浑浑噩噩，不见天日。安老头，这结果你满意吗？他母亲满意吗？张衡自己会满意吗？以前他没得选，现在不一样了，我可以赋予他这项权利。我不是在破坏他们的平静，是把他从泥潭里拽出来。哪怕手段激烈一点，哪怕会让他不舒服，但长远来看，这才是真正的为他好。可事实是，你想利用他，这点我理解，甚至支持。但你的那些手段太脏了，你就不怕他知道真相后事与愿违？你什么时候变成这样了？脏，论迹不论心，论心无好人。如果真让我遇到列车来了的选择题，我会毫不犹豫地选择多数人。用更少的牺牲换来更大的利益，这就是我，从未改变。他不一样，他父亲是英雄，是我们欠他们家的。正因他父亲是英雄，儿子才不能是废物。英雄流血再流泪，我不知道就算了，看见了就绝不允许。我们欠他的不是让他当一辈子废物，是给他配得上他父亲荣耀的未来。帮助和利用不冲突。老钱，老钱，我跟这人讲不通了，你来跟他说。打怪升级。老钱，啊，什么？我的基因药剂批下来了吗？现在能给我了吗？我说过了，东西早就给你准备好了，但你想要拿到之前，必须在废土纪元里也成功完成基因觉醒再说。为什么非要做这种脱裤子放屁的事情？初级基因药剂多疼你不知道，我一把年纪了，凭什么遭2遍罪？我哪儿得罪你了？你也知道你年纪大，身体经不起折腾，那你还自己找死？算了，我懒得跟你争。救兵，就这么3言2语被劝退了。哎，听说了吗？昨晚老王那手板绝了，一把清一色，把李胖子脸都干绿了。看，又是那个闷骨头，整天一句话不说，跟个哑巴似的。哎，你们知道吗？我听阿夹说，他只是高中毕业，连大专都没上过。啊？那他的工作到底怎么来的？我听说，跑快点，动画已经开始了！等等我，对不起，叔叔。回来啦，快洗手吃饭。今天我给你做了你最喜欢吃的菜。如果父亲还在，我会不会是另一个样子？会不会更高大、更自信，而不是现在这样，
连跟人对视的勇气都没有。可是爸，我真的好怨你。你为什么要为了别人的家庭，放弃我和我妈？明明我也可以和别人一样，有完整的童年。这个世界好恶心，我想离开。几位长官，来我们这儿有什么事儿吗？我要找一个人，他叫张恒，男，19岁左右。我就说吧，这小子看着就不对劲儿。肯定是犯了什么事儿，不然怎么会有官方战士来找他？查他电脑，我早就觉得他不是好东西，肯定在网上搞违法乱纪，说不定就是偷东西了，不然怎么不找别人？难道买工作的事被发现了？母亲花了3万块，那是家里所有的积蓄。没有任何证据，就公然诽谤英雄后人，我们有权请你配合调查。啊？什么？我诽谤谁了？放开我！你们干什么？放开我！我犯了什么错？你们凭什么抓我？救命啊！什么英雄后人？谁？刚才那话是说张恒？不可能吧？就他？张恒是烈士张云鹏的独子。15年前，临水镇出发的大巴车落水，张云鹏先后7次入水，共计救下11人，最后体力不支，没能回到岸边，壮烈牺牲。他的名字不该被忘记，他的孩子也更不该被别人侮辱。以后谁敢再作谣张恒的事情，不管是谁，也不管你们身后有什么人，我们必定追究到底。烈士之子，英雄后人。不，肯定不是我，肯定是另一个同名同姓的人。张同志，抱歉，是我们来晚了。张同志，我们需要你配合完成一些手续，关于烈士家属的优护政策落实。张恒这小子和官方搭上线了，以后再也得罪不起了。王主任是吧？是，长官，我就是。借用一下你们的会议室。好，这边请。请。张同志，抱歉，我们最近在重新整理核查所有烈士的档案，要确保每一位英雄和他们的家人都能得到应有的荣誉和待遇。但在核查到你父亲张云鹏的档案时，我们发现后续的优抚工作存在严重的疏漏，这是我们的失职，我代表官方再次向你道歉。父亲张云鹏，那个只存在于母亲压抑哭泣里的名字，我快要忘记那个人的长相了。这是我们的失职，我代表官方再次向你道歉。根据最新的优抚政策，你作为烈士的孩子，可以享受抚恤金补发、住房优先分配、教育专项补贴以及工作安排等多项权益。关于注意到你目前就职于此，我想问一下，这份工作是你自己真心想做的吗？根据我的调查，这里的环境似乎并不理想。买工作的事，他们果然知道了。不对，他们的态度不像是来追究责任的。我不知道。3万块，那是家里的全部积蓄，这份工作才开始，我还没能让家里的生活得到改善。不用紧张，我们不是来审查你的，我们是来帮你解决问题的。你只需要告诉我，你想还是不想留在这里，这是你的权利。我的
权力？你先不用急着回答，你先回去工作，等有时间了再好好考虑一下。这是我的联系方式，有任何事情、任何时间都可以打这个电话。记住，是任何事情。这一切真的配吗？张恒，吃个苹果吧，可甜了。张恒，一起去吃饭吧。对啊对啊，今天食堂有红烧肉，快去占个好位置。切，神气什么？不就是有个好爹吗？要不是他那个死爹，这份3万块买来的工作，也配坐在这儿？我什么都没说，我开玩笑的，对吧，张恒？同志，你涉嫌寻衅滋事、诽谤烈士家属，请你跟我们走一趟。他们这是在保护我吗？街道、行人、远处的楼房，抬头看和低头看完全不同。哦，这地方怎么会有蝉？小恒，你今天遇到什么不开心的事情了吗？妈，他们还记得我爸。快进来，洗手，吃饭。为什么不能提他？他不只是你的丈夫，也是我的父亲。为什么你总是在逃避？这么多年，家里连他一张像样的照片都没有。别人问起你，总是说他走得早。妈，你到底在害怕什么？我爸是英雄，不是坏人。别人都有父亲，唯独我没有。你知道那些人在背后怎么说我吗？我每天活得有多累，你知道吗？你只顾着完成自己的任务，而我就是你的任务。从没在乎过我的想法，从来都没有真正关心过我。为什么？到底为什么？你到底在害怕什么？为什么从来都不告诉我？哟，这不是张恒吗？怎么了这是？哭鼻子呢？英雄的儿子就这怂样？你们想干什么？不想干什么，跟你的大人物朋友说说，把我兄弟放出来。兄弟？是下午在食堂里那个被战士带走的刺头。放不放人不是我能决定的。别以为有人护着你就能为所欲为，让那些家伙把我兄弟放了，不然别怪哥几个不客气。他们这次还会出现吗？应该不会吧，这么晚了。谁这么没素质？开你大爷的远光啊！你没事吧？他们真的来了，又一次，在我最无助、最需要帮助的时候。谢，你们怎么还没下班？习惯了，呵呵。而且我们可没有下班这一说，只有任务已完成。是不是只要我一辈子不给你们答复，你们就会一辈子都在？你小子可不许这么折腾你老哥我，听见没？这些人全部带走，
回去后我要亲自审问。是。张恒，我们是朋友，就是闹着玩的。对，我们是朋友啊。哼，什么朋友？就你们也配？全部带走。这个点了，吃饭了吗？没有。想不想整点烧烤？好了，现在你终于满意了。这只是第一步，接下来我会慢慢加深他与我们战士之间的羁绊，直到就算他将来知道这一切都是假的，也会因为害怕失去，从而选择当做什么都不知道为止。你到底想干什么？只要是人，就一定有弱点。金钱、美女、权力都不是他最需要的。现在的张恒最需要的是被看见、被认可、被保护，而这一点恰恰是最容易被满足的。你就不怕他怀疑吗？这孩子一点也不傻。哼，怀疑又怎么样？他现在有什么好失去的？一无所有的人最不怕的就是往前走。况且他真正在乎的，我不需要；他迫切需要的，我能轻松给予。但是你这样做实在是……别跟我讲那些大道理。我从来没有承认过我是一个好人。为了龙国，我可以无所不用其极。是好是坏，功过对错，总会有人去评说。但前提是得有人，得有活着的人才行。中基因药剂的配置过程简直是一种折磨。明明脑子里有完整的炼制技艺和技巧，可身体就是跟不上。2天了，连入门的门槛都没摸到。你在药剂方面的天赋还是很不错的，按照你目前的进度，最多3天就能成功配置出来。3天？还要这么久？你配的是终极基因药剂，不是罐装矿泉水。这东西涉及基因层面的重构和元素能量定向引导，天赋不够，3年、30年也配不出来。不愧是系统，垃圾也能夸成天才。终极基因药剂的元素路径和玩家用的元素符文到底有什么区别？区别可太大了！你以为搓个火球就等于掌控元素了？那每个人揣个方风大火机，岂不是人人都是火焰大师？所以呢，玩家通过符文激发的只是逸散在外的无主元素能量，它们本身只是一个开关。而基因药剂的元素路径是从根本上改变人类的生命形态，最大的区别就是躯体元素化。躯体元素化？你的意思是，如果我选火焰路径，整个人会变成一团火？一旦完成初步元素化，人类已知的物理弱点都将被颠覆，心脏不再是弱点，大脑不再是致命要害，只要元素核心不灭，理论上你就是不死的。确实还挺酷的。这算什么？酷只是它最微不足道的优点。真正的人的元素化之躯可以免疫绝大多数物理攻击，能与同种类自然元素融为一体，做到瞬息移动、能量吸取。什么叫免疫绝大多数？如果我都变成火了，物理攻击还有用？一切的恐惧都来源于火力不足。你的手伸进篝火里会被烧伤，但手掌却能轻而易举捏灭一根火柴。我懂了，所谓的免疫只是相对的。如果攻击的能量层级足够高，高到湮灭元素核心，照样会死。但同等级战斗力下，元素路径有极大优势。营业额有400多万了。什么时候空的？系统，怎么回事？别忘了，废土纪元当前可拥有的玩家数量已经达到了100万。100万，差点忘了这茬儿。一个2级药剂工厂加一个1级武器工厂，面对100万玩家，杯水车薪啊！当前杂货铺等级5级，最多可修建5个药剂工厂、5个武器工厂。把数量拉满，全部建1级的就行。先提产能，质量不够，数量凑。1级药剂工厂1万营业额，1级武器工厂10万。您还可建4个药剂工厂、4个武器工厂，共需要44万营业额。建，数量拉满，能保证消耗吗？理论上是足够的。
但今天全面缺货后，玩家极大概率会囤货，不缺物资的人囤积，真正急需的人买不到。我的锅，要干预吗？我可以调整投放时间和数量，平抑物价，打击囤货。这方法最快最有效，但等于背刺囤货玩家。我想要的是一个自由的市场，囤货、倒卖、商业竞争都是乐趣。算了，商人也是废土纪元重要的一环，我只提供平台，不干涉表演。明白。4个1级药剂工厂，4个1级武器工厂，开始建造。系统，把剩下的营业额全部兑换成自由属性点。确认将3802位里营业额兑换为自由属性点。确认。兑换成功，您获得3802点自由属性点。稀有属性怎么解锁？当你的综合战斗力达到100万时，才能解锁稀有属性加点。100万，又是一个遥远的目标。3802点自由属性点，怎么加呢？元素化很酷，但不是绝对无敌。只要敌人攻击能量层级够高，照样湮灭核心。想要绝对安全，就要有绝对防御，让自己的篝火变成焚烧一切的恒星。傻子才那样搞！体魄等于力量、生命力、防御力、速度是承载一切的基础。我要把血条拉到无穷长，给我梭哈，全部加遍体魄，玩的就是肉身成圣。爽！啊！我感觉我一拳能打死一头牛。小了，格局小了，合金打造的铁牛，挨你一拳也得散架。接下来就是试验一下我这身蛮力。出去！不行，狗才是王道。猥琐发育的核心是规避一切风险。谁说测试力量一定要出去？等怪物自己送上门不就行了？这些活蹦乱跳的玩家就是最好的诱饵。兄弟，变异狼蛛的毒囊怎么卖？便宜点，我全要了。组队下水道刷老鼠，来个强力肉盾，没有极品盾牌的别来。本来想低调的，但你们这反应，是不是有点太不把我当回事了？现在看到了吧？这是什么玩意儿？好刺眼！谁在我面前开的闪光弹？我的眼睛要瞎了！这光是从天上来的，不对，是从那个人头顶上。啊，那是店长的称号。我去，店长的称号原来这么闪的吗？这哪里是闪，这简直就是个人形自走太阳啊！店长大人，求求您快收了神通吧！再照下去，我们都得变瞎子了。这才对嘛！低调，低调是什么？能吃吗？我去，店长，活的店长！店长大大第一次走出杂货店吧？有生之年系列。店长大大，您头顶上那个称号怎么获得？钱不是问题，钱不是问题，问题是我没钱，可以白嫖吗？我以前玩毒收到的，满身都是肝。称号会有的，但是现在我的手有些痒了，想打一架，这是要亲自下场。他认真的还是开玩笑？完了完了，店长要虐出手了！我要看店长打架。
谁能帮我去安全区外引一只精英级别以上的怪物过来？我愿意付给他100枚元晶作为报酬。我没听错吧？100枚元晶？按照市场价1枚3000以上，100枚就是30万，30万就为引一只精英怪，这是什么神仙任务？我选我速度快，我是专业肉盾，我报名。还有我的报酬只给第一个成功引来精英怪物的人。冲啊！第一个是我的！冲啊！滚开！别挡老子的路！100元晶是我的！老祖宗果然没骗人，重赏之下必有勇夫。店长，店长，我拉来了，我是第一个。铠甲法双脚膝精英级，战斗力521，战斗等级 E。这点战斗力跟我差距太大。不过玩家平均战力不过100，能引来这个也不错了。店长，快接手，我顶不住了！活下来了，而且100元晶也到手了。我去，铠甲双脚膝，精英级里的硬骨头，防御率高的离谱。我见过一个30人的团被他团灭，拉怪的小子真是个疯子，为了钱命都不要了。店长呢？店长要怎么对付这个大家伙？弱是弱了点儿，但用来练手倒也不错。那可是铠甲双脚膝啊！精英怪里防御力排得上名号的硬骨头，没了，一拳就这么没了。这是人能打出来的力量，这也太帅了！要是我也拥有这般战斗力，就算让我开豪车住别墅，我也愿意啊！这蛮力不错，很不错。快退回来！有 S 级生物正在快速靠近，根据行动轨迹判断，他的目标是你。外面是怎么了？怎么回事？外面怎么了？可恶！该死！别想得逞，那么想要，给你！没有20万元金，根本补不回来这次的消耗。这笔账记你头上。我给你50万。君子一言，驷马难追，这可是你说的，我没逼你。放心，绝不会少你一个子儿。
店长，那个100枚元晶，这是你应得的。谢谢店长，谢谢店长，下次有这样好的任务，记得还找我。亡灵之治，古王，王级，战斗力325124，战斗等级 S。怎么会是古王？和周健说的完全不一样，没有友好，年纪也对不上。请，有本事就进来。不愧是这场游戏的发起人，还是有点胆量的。你疯了！你是不是真的疯了？那家伙什么实力你没看见吗 ？S 级32万战斗力，货真价实的王级生物，你还敢挑衅他？怕，但那又如何？如果求饶真的有用，通往成功的路上早就人满为患了。刚才我怎么动不了了？我也是，感觉好像卡住了。什么情况？游戏服务器抽风了！吓死我了！突然就动不了。应该是集体掉线吧。你还好吧？系统，按照之前的规划，月末考核我对上古王有多少胜算？0，毫无胜算。对方是 S 级，掌握了规则力量的王级生物，规则之下皆为蝼蚁。我只是想猥琐发育而已，怎么就这么难啊？不过也不是必死无疑。不管他多强，只要想进入这里，就必须遵守这里的规则。月末考核安全区光幕会消失，但安全区本身的规则不会消失。任何进入这片区域的生物，实力都会被强制压缩。压缩到什么程度？擅自闯进来的目标，不管是谁，最强也不会超过首领级。首领级综合战力不超过5万。确定不超过5万？如果真是这样，还是有得一拼。要我坐着等死，绝不可能。有得一拼，但被压缩的只是战斗力数值。对方掌握的规则力量即便削弱，对现在的你而言，依旧是无法逾越的鸿沟。规则是你连理解都无法理解的领域，规则之下皆为蝼蚁。规则真有这么强？这个世界就是由无数规则交织而成，掌握规则就等于手握世界的真理。就像刚才古王仅仅一个念头投射过来，让你无法动弹分毫，这就是规则层面的碾压。那刚才我是怎么脱身的？在安全区范围内，我可以合理调用一部分规则权限，但消耗巨大。甚至在月末考核时，我也可以帮你利用规则让你通过考核。但是就算我耗尽所有，也顶多给对方制造一些麻烦，不可能真的拦住他。你还能帮我？还有这么好的事儿？我可以让你在极短时间内短暂拥有并使用规则，但需要100万元晶。这就足够了。足够了？这怎么可能足够？就算能让你拥有规则，也只是暂时的，你根本无法发挥全部能力，想战胜他根本不可能。古王会不会知道我们现在的对话？哼，他当然不可能知道，这里是绝对安全区，没有任何存在能窃听我们的谈话。意思就是只有我们2个知道？没错。那就行了，咱们主打的就是信息差。他以为他手握规则稳操胜券，却不知道我也能摸到那张牌。能阴他一次最好，阴不到也要让他对我产生未知的惧意。只要我能平安度过这次月末考核，就能再拥有1个月的成长时间。但仅仅这样还不够，要玩就玩一波大的。帮我联系池正阳，我想见周健，有事要问他。有什么事？我知道了，出事了。是我立刻让周健去一趟废土纪元杂货铺。对，现在马上告诉他，不管什么事都要全力配合。就在刚才，
林默同志在安全区边缘发布引怪任务，引来一头精英级铠甲双角蜥，然后他一拳把那头犀牛轰成了粉末。这是好事啊，说明他战斗力大幅提升。不，问题就出现在击杀之后。根据多名战士汇报，安全区外的时间凝固了。时间凝固，所有在安全区外的玩家，连同周围环境、风、灰尘，一切陷入绝对静止。林默当时有一只手臂伸出安全区，那只手臂也被凝固在空中，但安全区内一切正常运转。有谁在针对林默同志？张衡。